财经的重大消息，超商龙头统一集团在昨天深夜宣布以290亿元收购台湾家乐福，预计2023年年中会完成交割。网友直呼啊，这下真的是统一了。那么这收购案交易一旦完成，统一将成为零售业的最大霸主。消息一出，今天上午的台股开盘，统一的股价就一度涨了超过5%。不少消费者到卖场采购日常生活用品，继全联并购大润发后，19号深夜，统一集团宣布以290亿元收购台湾家乐福。我们一切跟统一超商，今天已分别经过董事会决议通过，取得台湾家乐福股份有限公司股权。统一企业出资239亿元，统一超商则投入51亿元，分别持有70%及3%的家乐福股权，预计2023年年中完成交割。收购消息一出，统一股价20号开盘从67.5元一路飙到最高71.7元，涨逾5%。应该是说这件事，统一要去并购家乐福，原本就是在规划之中，那只是全联跟大润发这件事是整个统一集团它的催化剂。股权完全收购下来的话，对于统一以及呢这个家乐福的经营来讲的话，它可以执行一条边的政策，经营方面来讲的话是比较有利的。统一集团收购家乐福等于有317家量贩店和超市，以及本身拥有的6210家便利商店，比较全联并购大润发后全台22家卖场及1109家超市，统一集团坐稳零售业龙头宝座。网友纷纷开玩笑标示，真的统一了，以后法国州要变统一州吗？家乐福超商化以后请叫我大七店员，再来换全家收购爱美。但也有人担心民生用品遭到垄断，商品多样性回不来了。其实获利提升，那可能说能够回馈给消费者的一些折扣，那或者说售价又会比原来再更好一点。对于收购案，公平会回应标示，交易案牵涉到垂直整合，将针对市场封锁与限制竞争两大面向进行审查。经过疫情洗礼，零售业吹起并购风潮，但唯一不变的是大者恒大的趋势。记者陈玄白、陈嘉伦台北采访报道。